甜蜜写老公到场祝福，语不惊人死不休的她一到场就大开。我们最近总算找到同样的兴趣，就是一起就是竞走在台北市的各个街头街道，然后导致我们俩现在越来越恩爱，我都很怕生第四胎。一定要过你最才会生。全娱乐果然是小 S 超敢说，台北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